到懂车帝原创摩托车节目摩托日记，今天给您来点简单粗暴的汽车和摩托车风铃四，怎么样？为此我们专门挑选了三个阵营梯队，他们分别是入门级性能车对战入门级跑车，进阶新能源宠儿对战中排量跑车，以及纯电高性能车对战公升级四缸车。来看看在价格极其不对等的情况下，摩托车能不能在最经典的零四对决中干掉定位相似的汽车。在当今的入门级性能车市场，还有什么能够比引爆而更加闪耀的原厂265马力的最大功率，以及大尾翼和大扩散器？原来秒天秒地那位本田可能得靠边站了。对阵的摩托车，首先上场的就是另一位本田 CBR400R。单轮外观远比同门的思域更加战斗，全包围车身和直流式进气系统的设计也让它在空气动力学方面完全不逊于引爆R的大尾翼和扩散器。不过到底谁能干过谁，咱们拭目以待。CBR400R， 我这个也是引爆R，它只有400的排量，我可是2000cc， 这要赢不了它，是不是不太过得去啊？耀武扬威，我这也有 race 模式，好，走你！哎，你看起步领先，哎，哇，我超过了摩托车，哎，换挡，走你！哦，远远领先于摩托车。停，看见没有？最终获得胜利的还是我。虽然本田 CBR400R 在起步阶段获得了一点小小的优势，但是凭借着我巨浪引擎265马力的最大功率，以及 2.0T 发动机在后半段的优势，最终我还是实现了反超，并且赢得了这场中日对决的最终胜利。理想最近的销量很理想，主要就是它太懂国人的需求了，够大够豪华，能享受还顾家，而且还能给你嗖一样的快感。不过这个高科技的增程器能够比得过这个四缸发动机吗？话不多说，咱们起点见。刚才这中日对决啊，赢得有点焦灼，这回两辆堆配置的国产车放在一块儿，这心里边吧还真没谱。打开我的高性能模式，来，走你啊，电的优势，哇，电的优势太强了，电的优势太强了，赢得比上一轮还轻而易举。哎，你别说，你还真别说，我这理想 L8 啊，就像旱地拔葱大力飞砖一样，它电驱就是不讲理。而这 QJ 赛600呢，在离合器的结合以及换挡的时候损失了一定的时间，最终以微弱的劣势输掉了比赛。看见了吗？这就是电带来的速度，只不过还少了一丝丝的暴躁。而摩托车不上公升，简直白活此生。这台宝马 S1000R 拥有1001cc 的排量，205.6马力的最大功率，而且还是直列四缸。这个，行了，这个在讽刺谁你懂的。那另一台呢，是川崎 H2， 极致的性能怪兽。在机械增压的加持下，有着231马力，最高车速能够达到300多公里。只要你敢拧油门，它就敢带你去见。你猜？高性能电动车和摩托车的天花板到底谁更牛？咱们今天就试试看，走吧。
你别说，这声浪还真挺好听。但是经过了前两轮，我发现了两个规律。第一，摩托车的官方零百成绩那就是以理论参考值。第二，电动车的优势是这些需要捏离合器的家伙比不了的。所以呢，开着路特斯的电动车，我对于这一轮很有信心，即便他们俩都是摩托车界的天花板。我怎么会？我怎么会比他们慢？我是电动车呀，我应该比他们反应快才对呀！我已经速度很快了，他们怎么比我还快？太可怕了！越拉越远，越拉越远，200多的速度，太离谱了！哎，前后双电机450千瓦的最大功率，百年路特斯的绝地重生之作还是没有干过川崎重工的 H2， 以及来自欧洲劲旅的宝马 S1000R， 这哥俩愣是领先了我好几十米呀！说实话，我真有点不服。不服气其实也有办法，如果能拿到一台特斯拉 Model S Plaid 版，就能够秒杀掉这两台摩托车的天花板。不过这样简单粗暴的电动快感会受到摩友们的认可吗？这两种快乐您怎么选呢？最后提醒一句，04有风险，摩托别瞎选。摩托日记，我们下期再见。